限速50啊，有点避讳啊。35啊，限速35。然后我们变到主线了，35啊，限速45。本日も JR 東日本常磐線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この列車は上野東京ライン常磐線直通土浦行きです。停車駅は新橋、東京、上野、日暮里、三河島、南千住、北千住、松戸、柏、我孫子、天皇台、砦の順に、砦から先は各駅に停車します。途中の主な駅の到着時刻をご案内いたします。上野には11時10分、松戸には11時32分、柏には11時40分、砦には11時51分、地区には12時7分、終点の土浦には12時22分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。この列車は10両編成です。10両すべての車両が終点土浦まで参ります。お手洗いは1号車と10号車にございます。4号車と5号車はグリーン車です。ご利用の際には乗車券、定期券のほかに普通グリーン券が必要です。次は新橋、新橋です。700右边是一条新干线，这个线到现在还没有更新这个高铁，下一站绿灯通过。下一站新桥站，两分钟还有2.3公里，85速应该差不多，限速85。新干线肯定追不上的呀，我们普通电车限速解除。下一段中继行了，新橋、新橋です。お出口は右側です。電車とホームの間が広く空いております。お降りの際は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前方到站新桥站，准备进站了。83速度进站，85进站，第7制动，点 B6， 时间还有30秒，进到 B4。B2。有点，我觉得应该时间差不多吧。稍微早个几秒，降到 B1， 对标。就感觉刹车给太多了，晚点了。本来时间差不多了，速度刹太低了。啊，晚了6秒。卡的朋友可以切到蓝光啊。然后看一下我这边。也要看看是不是什么东西在上床，稍等，检查一下。
后台正常的，没东西在上面。别说马力给太高了也不行，大家带不动。现在马力是有9000-9700 KB/秒，应该不卡。有一家 JR 东日本铁路模拟，下一站是东京站。国内没有类似的游戏啊，特别是大陆啊，没有类似的游戏。有也是小日本做的那个台湾省高速铁路模拟，那也是日本做的，日本音乐版游戏，这个游戏开发商做的，限速85。右边是那个东海道线，那条绿色跟橙色相间的线，我们稍微超一点速。提示我超速了。まもなく東京です。お出口は右側です。看到在东京站啊，点数要应该变回。进站速度特别慢啊，只有41公里/小时，所以我们刹车点可以晚一点，或者刹车力道可以给小一点。东京站是大站啊，这乘客有点多。次は A 站，次は A 站。加了 B1 啊，然后再加一点 B2， 还是要优先保证能刹得住啊。然后车门打开啊，车门关闭灯灭啊。这一站是大站啊，所以跳过了游戏。那你也可以一直等啊，等到大概估计要等的时间比较长。这一站停车时间是停车时长是将近2分45秒，11:05发车。游戏叫 JR 东日本铁路模拟。好，车门关闭，关闭灯亮，发灯绿灯，到点发车，11:05准点发车。下一站是上野，这几个站都是大站，都是东京市区的几个比较大的一个站点。到后面的话都是一些郊区的站点，然后站与站之间间隔也没现在这么短，然后速度也会上去了。现在我们都只能跑到80多的一个运营速度，跟地铁一样。到后面就快了，变轨速度55啊，注意变轨速度。这边提示我们运营速度是85，长度203米。下灯，中继前行。这边有个限速解除吧，限速解除，前方上坡，坡度是7点多吧。限速95啊，下灯绿灯通过。本日も JR 東日本常磐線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この列車は柏、取手、牛久方面に参ります常磐線直通土浦行きです。赤羽今天提示我们最高运速度105，但我不一定要开这么快的速度，我们还是根据到下一站之间距离，依照我们的这样子一个时间嘛，来换算一个速度。这边限速85，下灯中继前行。限速解除，前方限速95，绿灯通过。
千分之三十两万的一个下坡，注意一下速度啊，下坡了会让列车速度狂飙，所以我们要稍微带点制动力。你超速了，前面想来前方有限速65，刹一下，限速70。绿灯通过，前方限速85，长度147米。限速解除，限速80，绿灯通过。前方停在6号站台，前方信号灯黄灯。まもなく上野です。お出口は左側です。定位速度45。宇都宮線、高崎線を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お乗り換えです。今度の宇都宮線、宇都宮行きは5番線から11時16分。高崎線、高崎行きは同じく5番線から11時25分の発車です。需要变轨啊！这边限速50，然后根据时间来调整一下速度。时间还有1分30多秒，距离是500多米，所以不需要看很快了。压一下速度。到站上野站，站台速度50，我们现在36都有点偏快了。次は停車。准备对标停车。还有30秒啊。红灯啊前面是，所以我们要这里等一下了。还是有点早点，压不住了已经。早了18秒，早了有点多了。因为这条线路是那个 ATSP 啊，所以中间相当于就是一个区间车啊，就是我们运营的这个前后啊是没有列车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区间之内可以调整自己的速度啊，但原则上还是要根据限速牌来开啊，就是你不能超过最高的这个运营速度，但是具体开多少你可以比具体还是你来定啊，当然最终还是要看你能不能准点到站嘛。这边关闭灯亮，发灯绿灯。比如说我们刚刚早点了嘛，早点它是不会累加的哈，但是晚点会累加。因为它每个站的发车时间是固定的，如果你晚点了，它发车时间、它停车时间，每个站停车时间是固定的，包括它发车时间是固定的。但是如果你晚点的话，它停车时间比如说要停30秒嘛，那你肯定要停过30秒，意味着你的晚点发车时间会晚点，但是早点的话，早到的话发车时间还是那个点，所以尽量不要晚点，晚点的话会不断的累加，意味着你在后面要反复的去追这个时间。限速15，我们要等最后一节完成变轨之后才能够加速。本次的列车长度是200米，十节车厢，每节20米。下一站日暮里，这是电车，也相当于跟我们的很多地铁啊、城际铁路差不多了。有点超速，前方上坡，限速解除。
没有手比口部有的，你们只是看不到。当我右手离开的时候，就意味着我已经在比了。你们画面不一定能看到这么齐吗？对吧？まもなく日暮里日暮里です。お出口は右側です。请问到站日暮里站？对，不要停车。好，车门打开啊，关闭灯灭，车门关闭灯灭。然后这一站停车时间不会特别长，停30秒吧。大部分站停车时间都是30秒、35秒，除非一些大站可能要停个2-3分钟，比如东京这种大站停车时间会比较久一点。或者说是有一些 B 车站嘛，可能停的时间会更久啊。但这条线应该是没有 B 车站的。ドアが閉まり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车门关闭，关闭灯亮，发站绿灯，到点发车。下一站山河岛站。前面我们要那个了，要需要往开到自己的主线上来。就是只有我们，就是左右这两条轨道了，没有其他的这种线路。先说60，这是一个踏切。到山河岛站距离不远，也不需要开快。次は三河島です。刚刚限速75，信号灯中继行行。绿灯通过。请问大家山河岛的山河岛站，我这个站，我以前经常过站。踩着停，小心一点。B6自动，降到 B4，降到 B2。降 B1啊，滑一下，感觉时间不够了。就这样，晚点了。开始自动了，自动后面上不下来了，多加一点，再加 B5。联盟一角是最难杀的。这个、游戏确实是实景游戏，就是现实跟虚拟进行了一个结合。所以画面就是来源于现实，但是把它整合到了游戏当中去，所以呈现出了如此真实的一个游戏画面。车门关闭，关闭灯亮，发站绿灯。这一类游戏大部分都是存在于这种火车模拟的游戏啊，因为火车开的线路相对比较固定嘛，所以比较好做。像如果是用汽车这种模拟，包括卡车模拟，用这种画面的话就很难做出来。限速90，你说视频好像也没错，只是这是一段我们可以通过我们游戏玩家来控制的一段视频，相当于就是你在控制这个视频的一个播放的一个速率，
次は南千住、南千住です。播放速度。这也是这游戏的一个原理吧。下一站是南千住。当然有喇叭了，这游戏。这边速度还上不去，毕竟还是在城区嘛。まもなく南千住、南千住です。这一站之间的距离也太近了。出口は右側です。列車とホームの間が広く空いております。お降りの際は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比较低一点。下一站中继行星，解放上坡，三点多吧，三点二的一个，3.2的一个上坡。过了这个弯，我们就到了南千住了。次は A站。踩脚 B 四啊，飞到 B 四，然后看一下速度啊，能不能压得住？压不住，我们再往上加，再加点啊，加到 B 六，然后我们再快速退到 B 四、B 二、B 一，玩下来13秒、12秒。好，对标。好，回来了。ドアが閉まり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哎，小孩哭了，家里的小孩。
怎么刚刚没亮发灯？绿灯。还好吧。这条线的话，我们预计到站时间比全部跑完要短一点。但是没写的预计到站时间是几点？11:57。跑了个区间线。这游戏最近的更新频率降低了，原来每个月都会更新一条线，现在可能要两个月才更新一条了。我刚刚那条也开得太快了。请问你是在工作？次は北千住、北千住です。次は哪个狠人啊？下班了还要上班？这游戏叫《JR 东日本铁路模拟》，是一款10几年的游戏了。这游戏线路还比较多，目前已经更新了将近20条线了，足够你开的了，可以开到吐为止。这游戏每条线的话，平均都是差不多跑1小时左右，长一点线路你可能要干2小时。有时候这一条线开下来，人都要崩溃了，因为开这种线压力还蛮大的。
哎呀，今天要先下播了哈，明天再开吧。